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5月11日，欢迎收看第3期万纬读报，我是 Cherry。中共的战狼外交大内宣渲染太过成功，导致民众深信台海开战在即而忧心忡忡。然而，武统台湾风险巨大，绝非易事。近日，习近平当局被迫出面带风向，强调解放军将因武统台湾而陷入所谓的四线作战，甚至直言武统台湾不切实际且危险，主张武统台湾的人是傻子。有分析指出，北京内外交困之际，在台湾问题上，习近平罕见自我打脸。日经亚洲主笔、日经亚洲前中国分社社长中泽科二撰文指出，审查与前置言论日趋严格的中国网络，近日出现一种异象，向来是敏感禁忌的武统台湾似乎突然解禁，明显全盘否定鹰派战狼外交的，在当前严峻的国际形势环伺下，武统台湾不切实际与极其危险。解放军军力将因四线作战而分散而与陷入不利，以及高喊武统台湾的人是傻子等论调如雨后春笋般出现。这些文章不但未遭删除，当局看似还有意任其发酵，并在一定程度上传播开来。所谓四线作战是指台海、朝鲜半岛、南海与中印边界。这种论调称中国东部战区极有可能需要同时面临来自美国、台湾、日本、韩国这4大敌人，承受极大压力。文章指出，习近平视两岸统一为其历史使命，而且不放弃武统台湾。而现如今中共内部突然改称武统，应审慎为之，有其复杂背景，但至少部分与深陷乌克兰战争泥淖的俄罗斯总统普京有关。一名熟悉中共的消息人士称，普京树立了坏榜样，令习近平忧心，若未能以武力快速夺台，恐将坠入普京式失败的深渊。部分严肃思考中共未来政军人士认为，当前企图武统台湾是一场危险豪赌。文章写道，呛美的战狼外交让中国老百姓相信当局可能会及早武统台湾，但也同时对战火迫近感到不安。北京虽不放弃武统台湾这一选项，然而其军事与安全专家都心知肚明，武统台湾绝非易事，因此必须让那些被战狼外交大内宣炒高的武统舆论降温。毕竟，若任由此等随时备战的氛围滋生茁壮，习近平当局的战略选项将越来越少，而且遑论战争一触即发的印象还会吓跑更多外资企业。这或许足以解释在严峻的国际形势之下，为何近来墙内网络充斥主张审慎看待武统台湾的论调，为喊打喊杀的武统台湾论灭火降温。据党媒报道，中共领导人习近平8日在北京会见了参加第10届世界华侨华人社团联谊大会的近500位代表，并与他们合影。这些代表是来自130多个国家和地区华侨华人社团负责人。这是继2019年5月习近平第2次高调会见华侨华人代表。据悉，中共当局要求这些代表在全球推动中共的人类命运共同体。有分析指出，此举进一步暴露了中共的野心，对世界而言是个极为危险的信号。据党媒报道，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统战部部长石泰峰在大会开幕式上的讲话称，海外侨胞具有融通中外的独特优势，是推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生力军，要求他们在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新征程上谱写新篇章。海外时评人士周晓辉撰文分析，要知道，人类命运共同体不仅是党文化用词，而且还与中共宣扬的社会大同、全世界将会成为所谓的共产主义社会论调如出一辙。而中共鼓吹的所谓人类命运共同体，就是企图在全球建立像中共一样的专制集权社会主义国家。文章分析，人类命运共同体是习近平2013年提出的，随后他多次在国际场合提到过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尽管在国际社会频遭冷遇，但中南海似乎仍未放弃这个野心，除了继续以金钱利诱若干小国外，还将目光转移到分散在世界各地、扎根在当地的华侨华人，希望通过对他们的统战，通过他们对所在国家、社会、政府的渗透，来推进中共的野心。而从过去几年中曝光的海外侨领所为，尤其是帮助中共监控海外异议人士，就可看出，中共的红色渗透在美欧已经相当严重。可以想见，参加联谊大会的近500名华侨华人，基本都与中共政府存在或深或浅的关系。而他们既然接受中共的邀请，就知晓付出才有所得的规则。他们中如果绝大多数人遵从中共的指令，将中共那一套巧
悄无声息的三波道所在国所造成的危害是深远的。而面对中共如此赤裸裸的要求他国公民或享受着他国福利、自由空气的华人效力之举，世界各国政府已经或正在警醒并采取措施。上个月，2名有华人侨领之称的纽约男子卢建旺和陈金平被美国当局逮捕，他们被控串谋充当中共代理人。美国之音10日报道，又一位涉嫌充当中共代理人的波士顿地区亲北京侨领梁立堂被联邦大陪审团起诉后被逮捕。有分析指出，随着以美国为代表的西方各国陆续采取行动反制，意味着那些执行中共统战任务的海外华人组织将遭到更多的限制。这对于习近平当然不是个好消息。中南海引以为傲的法宝失效的日子为期不远了。日本内阁官房长官松野博一本周宣布，为了应对朝鲜远程导弹发射，即在西南诸岛的石垣岛和与那国岛部署美国爱国者3型反导系统后，又在位于冲绳县宫古岛的航空自卫队宫古岛分屯基地部署同一型的导弹系统。台媒分析指出，上述3座岛屿距朝鲜2000公里，但是距台湾仅在110公里至250公里之间，这些也是日本距离台湾最近的岛屿，因此日本在宫古岛等地部署爱国者3型反导系统，名义上是防备朝鲜导弹试射，实际上依然是针对中共。一旦台海有事，日本可以及时介入。美国之音报道，此前平壤4月19日宣布将按计划发射首枚军事侦察卫星，日本政府却认为朝鲜是以发射军事侦察卫星为借口，试图再次进行远程导弹试射。日本防卫大臣滨田敬一随后向日本自卫队下达准备指令，这也是击落指令下达前的一道警戒措施。随后的5月1日，又在石垣岛和与那国岛部署了爱国者3型反导系统。松野博一最新宣布继续在宫古岛增加部署爱国者3型导弹，特别引起各方的关注。除了因为宫古水道是中共海军进出第一岛链的咽喉要道，必要时可以阻止解放军海军进入太平洋外，而且宫古岛距离台湾要比距离日本或朝鲜更近，一旦台海有事，日本可以及时介入。此外，日本此次在上述3岛部署爱国者3型导弹之前，已经在这些岛上部署了12式反舰导弹和03式中程防空导弹。民族主义倾向严重的岛媒《环球时报》引述军事专家的分析称，日本在西南诸岛上部署爱国者导弹，显然与遥远的朝鲜半岛无关，真正的目的是要在这些岛屿上部署防空和反舰导弹，为军事干预台湾问题做准备，所以这是针对中共极具挑衅性的措施。如今一旦台湾有事，日本就可以在第一时间启用这些介入台海的桥头堡。随着中共国力的上升和军力的扩充，解放军海军常常通过日本与那国岛与台湾之间的水道或冲绳岛与宫古岛之间的宫古水道进出太平洋。日本加强军力部署，既是自身防卫的需要，也是对解放军考虑及实施对台作战的一种威慑。此外，日本外相林芳正10日接受美媒采访时证实，日本正在与北约讨论开设北约首个亚洲联络处。林芳正告诉 CNN， 我们已经进行讨论，但尚未敲定细节。他特别指出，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其影响远远超出欧洲边界，迫使日本重新考虑地区安全。林芳正补充，日本不是北约的条约成员国，但此举发出了一个信息，即北约的亚太伙伴正与北约以一种非常稳定的方式接触。近年来，北京当局不计成本大力支持 C919 大飞机计划。有分析指出，中共 C919 发展的首要战略野心是要透过军民融合技术，同步提升国防能力与经济产能。同时，中共需要一套供应链系统，可以摆脱西方的制裁，为长期斗争的国际环境进行准备。尽管如此，飞机的核心技术仍牢牢握在美欧公司手中，尤其是芯片和发动机机芯遭遇到卡脖子，中共飞机制造难以追赶欧美脚步。综合报道，一些小粉红吹嘘 C919 大飞机是中国科技集大成者。C919 所用材料均为世界先进水平，甚至全球领先，91%的国产配件和技术。但真实情况是 ，C919 超过70%的机组零件依赖美国与欧洲的厂商，国产不超过20%。即使是这20%，也是通过与外国的技术合作而取得的。台湾国防安全研究院国防战略与资源研究所所长苏子云分析指出，发动机最重要的是材料部分。发动机设计理论大家不会差距太远，最关键的就是发动机叶片要承受极高温度，还有旋转速度，这部分中共还是无法突破。
中共是逆向工程的高手，可是关键技术拷贝不来，画猫画虎就是画不了心，所以这双心，一个是芯片，一个是发动机的机芯，这两个心，中共目前短期内都很难克服。中国的网友说，中共的飞机都有心脏病，也蛮传神的。同时 ，C919 缺乏的另一项能力是系统整合。兰德2014年的报告说，中国商飞一直困扰于 C919 设计的系统整合。台湾国立成功大学航空太空工程学系副教授赖银志分析，民用飞机最难处应该是它有一个很大的系统，要经过很多不同的零组件或者程序，才有办法把很多复杂的东西整合在一起。国际上其实也没有几个国家做得到。有分析指出，中共全力支持 C919 发展的首要战略目的是要透过军民融合技术，同步提升国防能力与经济产能。C919 的发展可带动中国的航空产业、航空机械产业链与供应链，这对中共国防实力的提升极为重要。此外，中共发展 C919 还有另外两个战略目的，一是想要改变波音与空中巴士主导国际客机市场，达成三分天下的目标；二是一旦西方联手对中共进行经济与供应链制裁时，中共需要一套可以脱离西方制裁的供应链。因此，中共 C919 的发展是这深层战略目的中的一个环节。简言之，中共正在为一种长期斗争的环境进行准备。彭博社报道，美国最大企业游说团体美国商会会长克拉克最新表示，支持拜登政府对华采取针对性且负责的措施，以限制中共取得会危及美国国安的敏感技术。但他也提醒，不要把美中之间的所有互动都视为威胁。随着全球两大经济体之间的紧张情势升高，拜登政府和美国国会正采取一系列措施来限制中共的权力野心和不当的商业行为。克拉克10日在华盛顿发表演讲时指出，美国商会支持政府采取不同行动来加强美国国家安全，包括出口管制、技术限制和对外来投资进行审查。但是，美中两国之间许多交易能为美国小型企业创造机会，并提高数百万民众的生活水准。克拉克表示，如果我们将每一次经济互动都视为风险，就会失去那些真正构成危险的因素的关注。在演说中，克拉克还重申美国商会对北京当局动用新版反间谍法监管打压咨询业者和西方会计师事务所的疑虑。克拉克强调，这些举动已经加大市场的风险和不确定性。好了，以上是本期望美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